欢迎收看健康2.0，陪你每天做一点人生精健康。大家好，我是陈欣梅。我是伟如。你知道吗？根据卫福部2022年公布的一个资料，他说在台湾国人10大癌症发生率的排名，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头有什么该注意的事项。这10个里头，我看到第10名胰脏癌。我们过去常说，其实胰脏癌是一个癌症之王，但是我们都说，你不要太担心，因为胰脏癌的发生率其实并不高。不过它在2022年悄悄来到第10名，这是观众朋友一定要注意的事情。第二件事情，我们看这10个里头，这次制作单位很贴心，它将跟消化道有关的癌症反成红色。观众朋友算算看，总共10个里头有几个跟消化道有关？答案是共有5个，也就是说1/2的这个癌症竟然都跟消化道有关。因此今天这一集就好好跟你聊聊消化道的癌症，你千万要小心。没错，消化道癌症里面，其中食道癌又被称为短命癌，跟我们平常吃下去的东西非常有关系哦。像是如果你爱喝酒、爱吃烧烤的，罹癌的风险就会相对提高哦。像日本知名的艺人石桥贵美，他就是非常喜欢喝酒，再加上又爱吃烤肉。他其实去年的时候就感觉到身体怪怪，不过当时他并没有去看医生。到了今年，他就确诊他是食道癌早期，同时还并发了咽喉癌。当时呢，他是积极进行这个化疗的疗程，5月的时候还把食道给切除了，一直到今年8月，就有媒体拍到他是全身消瘦，连头发也都变白了，可以看得出来他在治疗过程当中真的相当的辛苦。目前得知呢，他是不要再进行第2次化疗，所以身体的状况还是要持续在追踪。我们想先问一下许医生，因为我们都知道，其实食道癌已经算是个很严重的癌症，但是它同时是食道癌加上咽喉癌，食道癌跟咽喉癌是可能会同时发生的吗？是的，食道癌和咽喉癌有时候常常会一起发生哦。比方说食道癌病人大概有5%到12%，他会并发口腔或咽喉癌。但是为什么啊？这个主要就是因为我们知道他们有共同的危险因子，就是香槟酒。香槟就是抽香烟，对，香烟、喝酒。槟就是槟榔，吃槟榔；酒就是喝酒。那你看，我们烟也好，槟榔汁也好，酒都从口腔进到咽喉，对，然后再到食道，再进入人体。是，所以它里面的毒素呢，就会引起口腔、咽喉还有食道的问题。所以这些进来的地方其实很可怜呢，就被这些毒素先给毒化了。那在这一条线上呢，有时候发生癌症就常常会一起发生。是所以在这一条线上，通常癌症情，我们在医学上叫癌化场效应。癌化场效应。像我以前遇到有一个65岁的黑道大哥起先叱咤风云的，他常常都抽烟喝酒吃槟榔啊。他后来有一次来看我，就说大概在3个月前就觉得吃东西这个胸部这边卡卡的，有点不舒服，然后有点那个这灼热的感觉，然后他就来找我，然后我给他做了胃镜就发现他有点胃食道逆流，但是更重要，在食道的中段这边有一个大概1.5公分的一个斑块，切片检查就发现是食道癌。那后来还好是比较早期，我就帮他做了内视镜的这个癌症的这个切除术，然后定期追踪，本来都好好，在3年以后就发现口腔也有一个斑块，等于他同时长了食道癌，过了几年后口腔又长了一个癌症。对，这就是癌化场效应。是，对。那实际上这个食道癌除了容易产生口腔癌以外，它还容易产生其他的癌症包括了肺癌，还有肝癌，还有这个胃的这个喷门癌。为什么呢？你想想看，他喜欢抽烟嘛，烟也可以引起食道，也会到肺部啊，烟也是肺的一个风险因子，肺癌啊。然后呢，这些槟榔汁啊，和酒喝下去后，在喷门那个地方，常常它有一个收缩机，它会卡在这个喷门口这边，它会滞留在那边，就容易产生喷门癌，胃的这个喷门癌。是。那酒大家都知道，胃这个肝怕酒嘛，常喝酒容易肝炎、肝硬化，最后产生肝癌。对，所以食道癌很重要，就是要知道它早期症状是什么，就是一般刚开始早期的时候，可能就是比较长癌症的地方，它会比较狭窄，会觉得卡卡的那所以吃东西如果胸口觉得卡卡的要注意，会不会有食道癌？那如果说肿瘤越来越大的时候，他刚开始吃饭可能会卡卡的，他就改喝稀饭。也就是说，你的饮食习惯开始改变的时候，对，要注意。那另外，他有时候卡在这边的时候，食物下不去，他会逆流到喉头，喉头有时候会发炎，会声音沙哑这些问题。那癌症如果再长得更大一点，它可能会出血啊，有时候会结黑便，然后他吃不下就体重减轻。所以如果有
这个胸口卡卡的啦，特别是吃完东西就卡卡的啦，或喉咙声音沙哑啦，对，要注意，搞不好短命癌上升了。不过我想问一下张医师因为其实我们食道很长它是从我们嘴巴这边一路到我们的胃的地方对，上中下的地方的食道癌症状会不太一样吗？其实是会像我们食道简单可以分成3段，第一段就是上段食道，就等于我们脖子的这段食道。第二段我们进到胸廓了，胸廓以后我们以肺部来分，大概切分一半，这前面的8公分就中段，接下去你接到胃这边叫下段。像我们上段食道，像刚刚许副院长讲的，上段食道其实你吃东西下去假如肿瘤长在这个地方，因为它跟气管靠得很近，很容易会侵犯到气管，所以有时候你很容易并发有声音沙哑的一个现象。第二个呢，因为有时候食道癌转移有时候你在脖子这边会摸到，有些硬块或者是淋巴结肿大。假如是在中段食道，就比较容易产生像我们刚刚说的一些渐进性的吞咽困难。什么叫渐进性呢？你一开始是觉得，我吃个比较大块的东西，比方说一个大块牛肉，比较硬的东西，稍微硬的东西，我好像有点吞不下。可是我改吃稀饭或者我喝水就 OK 了。可是这个吞咽困难，它会随着时间越来越严重。我后来慢慢觉得，我吃稀饭怎么也下不去了。后来我连喝水都喝不下去，都会吐。这就是渐进型的吞咽困难。但是如果你拖到这个时候，你再去做检查，应该都已经不是第一期了，这通常都很不妙，通常都是到第2、第3期以后。那假如在下段的食道，在喷门口，我们比较容易有那种类似胃食道逆流，一些灼热感或什么。那很严重，像我们刚刚说吃到外面的，你就可能会并发，比方说你转移到这个纵隔腔，对，可能会呼吸困难，甚至有时候会不会吃到气管，甚至你有点除了黑便以外，还有咳血，这些都是食道癌的这个症状。那我们怎么做这个食道癌的治疗跟追踪呢？其实像食道癌治疗最重要还是以手术为主啦。那像刚刚这个主持人那一位日本主持人，他是先化疗再手术，甚至我看这张图，这张图就是把整个食道切除掉。我们一般在食道癌面临到的一个手术，会到这么严重吗？没有错，食道癌的手术就是这么的大。像我们看这张图其实食道癌假如要手术，第一个你要把病灶的食道全部切除，第二个呢，我们必须要把胃拉上来像这个左边这个，对，长条形。对，我们把胃拉上来，拉成长长的，然后外科医师把它做成一个替代食道的一个食管，然后我们再把吻合处，把胃跟这个剩余的食道把它缝合起来，当做一个替代的食道。当然这样子的话，基本上病人就是非常的辛苦。对，而且第二个做来替代食道这个食管它并没有像正常的食道有这么好的收缩的功能，所以一旦做了这么大的手术，是真的会对身体影响很大。那我们什么时候要考虑说做这个？刚刚像石桥贵明他有做化疗跟这个甚至有的病人会做放射试验治疗。对，什么时候要做这种治疗呢？我们的食道因为是比较薄，它是分4层构造，它有黏膜层、黏膜下层、肌肉层跟浆膜层。好，那我们的食道癌，假如是在黏膜跟黏膜下层，它属于比较早期的食道癌。这种的话，就是像许副院长，有一个小白斑，我们用内视镜手术把它切掉，存活率很高，大概刚刚那个大哥那个状态，对，像那个黑道大哥有7成以上的存活率。可是当你已经吃到这个肌肉层了，或者往外吃到周边的组织，它就往第2、第3期。一旦吃到周边的组织这个肿瘤的话，我们就需要做一个术前的化放疗。我们的目的是能把肿瘤在手术前先缩小。缩小以后提高这个手术的成功率。那有一些病人他是在检查分期的时候发现他已经并发一些淋巴结的转移。那淋巴结转移了以后呢，你只靠手术是不够的，所以必须要在术前也追加一个化放疗的治疗，来达到肿瘤和远端的一个转移的下降的机会，这样子整个食道癌的治疗才比较容易成功。所以其实我们看一下，整个治疗算是蛮辛苦的，因为要化疗，你要放疗，甚至你的整个手术是非常大的一个手术。所以我们还是希望说，最好就是提早你在做健康检查的时候发现，就可以像刚刚那个黑道大哥一样那么幸运，一开始处理掉都还是小事情。是，所以要预防食道癌，还是要回到我们平常吃东西的习惯。像是如果你爱吃烧烤、爱喝酒，甚至是吃东西比较快、没有咀嚼的话，其实也会提高风险。没错，其实我们常常在节目讲到，大家会重视什么肝癌肺癌大肠直肠癌，很
很少人其实会觉得食道癌好像离我们很远哦。但你会发现，随着我们饮食的一个改变，其实的确有非常多现代人常见的 NG 的饮食模式，都是食道癌的危险因子。那第一个其实就是暴饮暴食。其实现在很多人其实一个便当可能5分钟、10分钟就吃完了。对，其实长时间就是没有实际的一个彻底的咀嚼，其实大块的一个食物对我们的一个食道的摩擦，其实都会增加这个细胞的一个病变哦。再加上其实暴饮暴食，除了这个食物没有充分咀嚼之外，很多人是连热汤、热饮他都喝得很快。对，那其实你就会发现，这种温度一高，其实对我们的一个食道的细胞绝对是直接的一个伤害哦。所以在中国以及就是其他的一个国家有研究发现，如果你长时间喜欢喝这种比较热饮、热汤等等，其实你会增加爱喝火锅啊。对，没错，热汤这样直接吃，其实你会增加2到4倍的这个食道癌的发生哦。那除了这个之外，还有就是饮酒，很多人说又中了，除了刚刚暴饮暴食之外，饮酒又中了。没错，其实酒精我们知道它是乙醇哦，乙醇其实在我们身体的代谢会变成乙醛跟乙酸，然后代谢到体外。偏偏我们亚洲人常常我们体内会缺一个酵素叫 ALDHS，这个酵素就是它没有办法把乙醛顺利代谢成乙酸排到体外。那乙醛我们知道它是一级致癌物质，其实对于我们的一个细胞的一个癌变是有直接性的哈。再加上其实酒精它本来就会增加癌细胞癌化物的一个渗透性，所以喝酒的确是适量我们觉得可以，但是往往很多人都会以为自己是小酌，其实你都是过量，所以要特别注意哦。所以其实如果你长期有过量饮酒的人，其实你会增加食道癌4到6倍的几率。再加上同时抽烟，就像刚刚医师讲的，会增加超过10倍哦。所以这个真的要特别注意哦哈。那第3个，看你有没有又中哦，就是喜欢吃一些烧烤腌制的东西。现在很多人都有这对，三项。很多人想说，那我不是昨天晚上就是吃烧烤，然后又吃得很快，然后又配酒，所以全中。哇！所以其实吃烧烤我们都知道，其实烧烤因为都会有烧焦的地方，甚至很多人其实他在烤这些就带油花的这些肉片的时候，其实都会产生一个成分叫做 PAHS， 就是多环芳香氰化氢，这个其实也是致癌物质。所以其实，在烧烤的时候，的确对身体来说其实是一个伤害哦。再加上一些腌制成分里面有亚硝胺，其实已经有非常多研究证实跟我们的胃癌啊或一些上消化道的癌症是有关联性，都要特别注意。没错，如果我们长时间吃一些比较刺激性的食物，也会伤害我们食道黏膜。中医是有茶饮可以做调理的。对，中医在一个陪伴病人在术前术后，我们在食道癌叫做噎膈，就是胸膈好像有东西噎住一样。我们讲求第2个原则，第一个是吞咽是否顺利。第2个，下面的脏腑是否可以承接食物从食道进去之后，去运化消化成我们在病人身上需要的营养。所以分2种茶饮介绍给大家。第一个就是起膈腹膜有藕汁，起膈就是我们要开启它的横膈，因为刚才就像是张医师说的，是他术后呢，第一个可能含胸，或是他的张力在肌肉。整个张力很紧绷的时候，它吞咽会食入即吐，或是说朝食暮吐，它食物的障碍性会比较大的时候，我们用藕汁或藕节，还有沙参和丹参，去让它活血、通瘀、行气，让它打开它的一个就纵膈腔的放松性，会是比较好的。大部分如果家里没有藕节的话，可以用现在秋季很多的像藕汁。生藕汁对整个生血、凉血和安定、收敛伤口都非常有效的。那第2个的话，就是一个叫通幽消食缓降茶，因为我们的一个食道下去就是一个脏腑，我们对5脏很了解，5脏就肝、心、脾、肺、肾，相生相克。可是6腑呢，就是我们的胃、小肠、大肠、膀胱，它承接你食物下去之后，我们要通开那个小小的通径小径，所以要消食。我们用生地、还有熟地、还有郁金、止咳去化痰下气、顺气，这是比较好的方法，去让病人可以得到一个非常好的营养。我们这2个是轮流喝，是不是？对，2个是轮流喝，而且是适时适量。比方我现在比方说我现在是消化不良，我会吃了就吐，我们可以用第1方。那第2是我觉得我的身体体力很差，而且胃好像胃不纳气，气都顺不下去，我就可以用化气消食的方法，用第2方。所以大家就可以交错这2个方式。除了食道，特别留意的是胃部哦。最近观察到个现象是，似乎胃癌有在年轻化的趋势，什么原因造成的？广回来告诉你。大家好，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喜欢我们的影片呢，欢迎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另外很重要哦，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